看看我们12岁小朋友这坏牙情况，门牙坏了。然后这颗牙刚拍片看了，压根都有吸收了。这颗牙在这儿长着，我的建议是把它拔掉，然后过段时间把这做矫正。这也坏了，六龄齿也是坏的，这都几颗了？七号牙也坏了，这边4号，一会儿这拍张片儿。5号，这也坏了。6、7，上边出了2颗虎牙，1个2门牙没坏，剩下全坏了。下边这还有乳牙的牙根子呢，一会儿把它拔掉。这还有个乳牙牙根呢啊。哦，这我都免费给你拔了都行了，因为这也不用麻药，待会儿最后我再给你弄。这颗这也坏了，补。7号，预防性充填，这也坏了。这边7号坏了，这6号之前补过，这颊侧这也有点坏。这儿4号的颊侧，这孩子刷牙刷不到，还能喝饮料啥的，应该是。嗯，都是边上，你看看都这个，这叫都跟可乐可乐一样，它脱矿，处理吧。开始牙了，你这里怪的很深呢。你看这牙根儿，这是右边上面那个4号，你看那根儿忒短了，表现挺好啊。看下边这几颗牙坏，上面也是。补吧，先补这边。看这门牙，长大长。